你我追随上。你经历的早晨永远要比我早，我经历的深夜永远要比你深。于是我们就这样重逢，我们就这样在重逢的一个小时里相聚。你经历的早晨已经清清朗朗，天空明亮；我经历的深夜却是月亮进进出出，藏在云朵。这就是我们相遇的那个白天连着的黑夜。你经历的早晨，你说着白天的计划；你经历的早晨，你说着晚上要去俱乐部加班。我经历的深夜，却将计划中的长篇写了又改了，又改分成每一个篇章和段落。就这样，在我们相逢的一个小时里，你经历了太阳的升起，我经历了月亮的起起落落，和藏在云朵中的你来我往。你经历了早晨，我度过了深夜。